从1996年开始，云门每年夏天都会举行户外公演。今年云门线上创团以来不同阶段的经典代表作，包括新传里面的《渡海》《水月》《松烟》，还有串联了历代经典歌曲的作品，叫做《如果没有你》。从伍佰、任贤齐、黄小琥的歌，一直唱到蔡琴的《恰似你的温柔》，你真的没有听过在云门的舞蹈中，上万民众现场唱起了这些流行歌，广场变成一个大型户外卡拉 OK， 气氛非常热烈，连林怀民都跟着音乐轻轻唱起歌来。傍晚6点半，数以万计的人潮陆续涌入自由广场。这一天是他们与云门的年度聚会。几乎，对，因为从小就是云门的粉丝，对，从高中的时候吧，就一直只要是云门有发表新的作品，就会观赏。云门舞集一年一度的户外公演，许多人携家带眷席地而坐。对他们来说，云门跳的不只是他们的青春回忆，如今还将成为孩子们的童年记忆。高中的时候开始看云门，对，然后所以这个对我来讲是一个青春的回忆，一直延续下来的，然后所以跟感情很深。尽管是七月的盛夏，一整个下午的等待早已逼出一身的汗水，大伙儿依旧摇着扇子静静等待。大家晚安，好高兴在这里一年一度的聚会。云门在中正纪念堂，还有全国的很多个城市都做这样的演出，做了19年，就是说当年刚开始那一年，1996年出生的孩子，明年可以投票了。在企业的持续赞助下，1996年开始举行年度户外公演。这一晚，云门献上了这些年来各阶段的经典舞码。1996年，艺术总监林怀民从佛教诗歌《镜花水月》毕竟走成空得到灵感，编作《水月》，以身体流水宁静构出绝美意象。舞者以东方舞蹈语汇和米夏麦斯基演奏的巴赫无伴奏大提琴组曲缠绵对话。爱情都来一环呐、你还看得浮漂的心宽阔啊。以故国宝及台湾民谣歌手陈达的思想起揭开序幕，这是云门的经典作之一，新传的《渡海》。飞扬滚动的白布象征海浪，与十多名舞者交织出鲜明乘风破浪的勇气与刻苦奋斗的精神。发表的舞作《松烟》是林怀民对书法的进一步探究，舞者肉身幻化书家笔致，时而沉缓，时而轻盈，与20世纪前卫音乐大师约翰凯吉的作品相呼应。最后压轴演出的《如果没有你》，串联老中青三代金曲，气氛为之沸腾。对面的女孩看过
看过来，这里的表演很精彩，请不要假装不理不睬。某年某月的某一天，就像一张破碎的脸，难以大声点没有关系。大荧幕打上歌词与节拍，全场观众齐声合唱，沉醉其中。罗大佑的经典摇滚《握手》作为谢幕。谢谢大家这样热情的跟我们在一起，大家的热情为乡亲演出是林怀民创团的初心，户外演出则是云门与大家最美的一期一会。